潮状回圈部分的话，这个是九九乘法表的部分哈。那九九乘法表部分特别注意哦，顺便说明一下，我刚刚讲过那个外回圈的部分哦，外回圈 I 的部分哦，实际上指的就是这个前面的部分，好，前面部分。那你会发现一到九，那也就是说它的 round 的行进的方向是先 I 等于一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它最后也是用加加，所以会往，所以你可以看到。I 的部分基本上是应该是指的是纵向的，哦、然后 J 的部分基本上是指的是横向的、哦，所以呢，我们第一步进来之后呢，它当条件、哦等于是它小于等于九的时候，哦，会进入到回圈，然后再来的话 ，J 也是一样，是也是九、哦、那基本上这个输出的部分呢，我们是 print 中间加一个 star， 所以你会发现是一第一次乘上一。加上这个等号就串接字串，最后呢中间加一个就是跳脱资源是那个 tab 哈、哦，那当然你也可以把这个部分输出的话哈、哦，也可以试着把它改在，比如输出我不要输出到这个主控台 console 上面，我如果要输出到哪里呢？输出到那个 message box 上面，其实也是可以的，好、哦，只是说 message box 上面它好像不支援 tab， 所以你要把 tab 改成空白键。好，输出的话，你们等一下也可以试试看哈、哦。然后呢，最后再加一个换行符啊，这个地方换哈。如果你这一行没有的话，或者你这一行位置放错也不行。有的同学怎样，把它写到哪里？写到这个里面，写到这里面变成怎样？一直换行，一直换行，它就不会接着。所以你特别注意，一定要注意刮胡的位置啊。所以很多同学其实在学习 Java 的时候，因为以前可能比较没有学的语言，如果是学过 VB 的话。VB 里面没有这种括号的概念，就很容易搞不清楚括号的头跟尾在哪里、哦、所以要特别注意，或者是常有同学是有前括弧没有后括弧、哦、所以特别注意括弧的范围、哦、那怎么样知道括弧的范围？其实非常简单，在 Eclipse 里面点一下，然后面就会给你什么一个提示，后括弧的位置，点下去有没有后括弧的位置？点下去后括弧的位置。所以特别特别特别注意啦，因为这地方如果你之前没学过 Java 的，刮胡常常搞错、哦、不胜枚举太多，所以如果你要知道后刮胡前刮胡的位置，你点后刮胡前刮胡在哪里，他就告诉你。那这个刮胡、哦点下去这个地方好像原来不是红色的，好像灰色的，那我在按右键喜好设定这边、哦、我会把强调刮胡的颜色把它改为红色的，原来好像是灰色，灰色有点看不太清楚，那你点一下就知道他们之间的这个关系的哈。然后再来的话就是跑完之后秀出就是这样的一个结果。OK， 这个是潮状回圈的部分。另外呢，如果已经做完的同学也可以思考一下，就是这边有个 star， 这个 star 也是很蛮经典的，无论是哪一个程式语言都有这个 star， 也是潮状回圈。如果我今天要跑出来怎么样，跑出一个像这样的一个，就是一可能到十几、十二个哈，或者二十、三十都可以的这样子，其实任何语言都跑得出来了。你无论是写 VB 啊、写 VBA 啊、写 C Sharp、写 Java， 其实都 OK， 都跑得出来。只是说你怎么去控制潮状回圈，当它第一次的时候输出一个，当它第二次输出两个，第三、第四、第，其实观念上跟九九乘法类似，或者甚至怎么样呢？请你把它倒过来。我不要这样的正三，我不要由大到小，我要倒过来，由大到慢慢的哈、哦，就是等于是这个方向颠倒，甚至还可以输出成一个所谓的三角正三角形出来，有没有？输出的话变一个正三角形，是上也可以啦，倒过来也可以。那如果说你潮状回圈可以要输出什么有什么的话，那基本上、哦、你这个回圈部分。就以后会很得心应手，因为你什么输出都对啊。最怕就是你什么输出都不知道放错位置，诸如此类。所以这个部分哦，请各位稍微看改写一下，改写一下这个哈、哦、star 部分哦，一到十二个，好、哦，或者是把它颠倒一下，好、哦，把画面现在还给各位一下哈、哦。这个是有关潮状回圈的练习。那当然，这个 for 回圈之外哈、哦，其实它还有像 while 回圈跟 do while 回圈。基本上两者做的事情其实很多地方是一模一样的、啊、
那只是说呢，我们在不一样的用途上会有用不一样的回圈的方式。那这个部分的话，我想我们后面再来讲。那请各位把刚刚的那个超段回圈再做练习，因为离中午休息也没剩几分钟，所以剩下时间给各位做练习好了。